Hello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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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My name is Momo. German. Bold. German. Hello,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男友。这期是我大家催的非常久的春装穿搭的视频，因为我工作安排嘛，暂时还没有回杭州。我想如果回了杭州的话，可能整个春天就已经过去了，就想说那我就在有限的条件里面给你们录这一期的视频。我有一点好，就是单品利用率就大大的提升了，这样想来也不是什么坏事儿。我这期呢挑了6件我觉得是春天非常常见的单品，像牛仔夹克、薄的外套、西装啊、卫衣，包括衬衫的部分。然后我会额外的分享一些可能你们平常没注意到，通过一些小的细节去改变，然后整个穿搭的风格就完全不一样的，或者一些小窍门。然后首先还是要交代一下我的身高体重，我身高是75，体重呢是110斤。然后最近大家都知道放假嘛，可能就在120之间这样游走，最近吃的有点饱。那我们就赶快进今天的正题。第一件水果就是买到惊喜单品，我拿到手之后就非常爱，因为爱所以让它第一个出场。它就是怎么穿都好看，如果你是那种干净一点的型男啊，哇，就很容易扮帅耍酷的一件。它是连帽的夹克，然后尼龙的材质，非常的光滑，用的是防水的功能性，又非常轻薄，就这么一层。然后前面是这种 YKK 的拉链，最大的亮点来了，就是它的背后，它用了这种不规则的下摆，加上这种超短的后片的结构设计，用这种侧扣和纽扣进行固定。我当时买的时候是大概378吧，然后我看一下最近活动可以320拿到它。它如果价钱可以再低一点的话就更好了，我觉得。我发现一个问题，因为它不是用短款的，如果你是用翘臀男孩的话，就很容易你正面穿起来感觉非常正经，然后背后又很凹凸有致，就怪怪的，所以尽可能就穿长一点的内搭，这样也可以有凸形这样的层次嘛。这种搭配我就想简单实用、通勤用的这样深蓝色牛仔裤，会比较方便休闲一点。但如果你身边有其他牛仔裤，就尽量选稍微再修身一点，会整体 look 更加的挺拔。因为我带回来就带了这么一条嘛，然后上身呢，我搭配这样的一个卫衣，是这样的拼接的华夫格的面料，非常有弹性，我觉得它比普通那种卫衣面料更加有肌理感。它用这样的一个拼接，拼的是黑绿色的，它还有个黑灰色的，也非常的好看。但我这个绿色我觉得可能现在有点偏红，有点色差，而且它官方的颜色给你们就更加有参考性。然后它这个拼接的部分呢，会有一点点的毛边，还有很多的小细节。在底板它有个开叉的部分，这样就大大提升你腰线的宽松度。这边就连接的部分还有它 logo 的这样一个壮丁的小细节。你们不要感觉我这样一身黑啊，其实我藏了非常多的细节，我可以这样一套才拆出4-5套 look 出来，就是像洋葱的一层一层剥开。里面加了白 T 溜边，会增加你的整洁度，彬彬有礼。但 T 恤千万不能掉链子，最好是要新买的。你要知道，无论多贵的白 T， 经过夏天洗礼都不会有这种整洁感。我呢刚好手头是没有 T 恤，我就和外套一起买了这样的吧。我不推荐它，我觉得价钱稍微有点偏高了。不加白 T 呢，会多一份不羁，就是一点点禁欲。这样你搭配可以有两个不同的方向做参考。一旦你心里有一个穿着的目标和方向，就更容易能够到它。秉承老祖宗的传统，就是春捂秋冻。因为我比较怕冷，所以我脱会比较慢。我搭配的时候发现，哎，这样的试穿那个 T 恤里面穿秋衣，感觉挺不错，很有滑板的 feel。再加上个平棉帽，换上一双板鞋，就更加到位了。第二种搭配呢，我就在前一套基础上进行一些小的改动。我很喜欢这个夹克，它整个拉链拉上就呈现胸口这个部分，我觉得非常有味道。这样全黑的组合，你就可以添加自己的私货，让它更具风味。大概有两个亮点就够了，我放在包和脚踝的部分。当然你脱掉包，这个背后的层次呢，也可以是一个亮点。二件是春季必备的单品，风衣。我看挺多家的，最后选的这个呢是 Urban Standard 的战壕风衣，因为它很轻薄，
就等气温慢上升之后呢，它也可以继续穿。我看一下成分，它里面有棉、天丝、聚酯纤维，所以就是面料非常柔软舒适。但它不是卡其色，它是这样的杏色、灰黄、灰白的那种墙面的颜色。就我这里可能稍微还是有色差，就还是以官方的颜色为准。它是比较宽松的版型。我本身呢是不追求修身效果的，所以选了个 L 码。如果你喜欢修身的，你可以选 MS 会更好。不用害怕说它会不会很难穿，就包容性这么强的战壕风衣是绝对不会让你受半点委屈的，就基本上搭配都可以。你喜欢正经一点的话，你就搭衬衫、领带，然后再踩一个皮鞋，衣冠禽兽。那如果我这种啊，平常不是正经挂的嘛，我就会在搭配里面融入更多日常搭配的元素。一种比较简单，就扣紧它，完整的露出所有这个风衣的结构，其实就很好看了。是个宽松裤爱好者，所以这次回来也没带什么稍微修身的，就这一条非常好用。所以前面的视频里面也都是它出现，大家有问到过它，今天稍微分享一下给你们吧。它是直筒的，但是它会稍微有点加长的底板。你看它这个旁边就是会让你穿上去有一点喇叭裤，但它不是喇叭裤的感觉，因为它这里有一个开叉，会后呢会有这种破洞，就感觉你自己踩出来这个破洞，中间那个水洗过后会飘了这种灰烟在中间，就不那么的无聊。放下来穿的就是喇叭裤，你卷上去看穿呢，它是直筒的。当时买的时候是根据官方他推荐的选的尺码，我觉得你们可以再选小一点，而且你把风衣打开，里面配上 T 恤、卫衣都行，关键就是把腰线露出来，搭配自己喜欢的腰带，我就喜欢这种闪耀风，shining shining。第二种搭配相对中性、轻松、混搭一点，我用了白 T 搭这个非常好看的蓝天白云的针织的马甲。我到秋冬的时候都会攒很多这样的马甲，这样你可以一年四季都用到它。你无论是单穿啊，或者是叠穿在里面、叠穿在外面都好。我就一般会选稍微宽大一点的，我之前选的是 L 码，我觉得宽松程度我是可以接受，就是长度有点太长，它稍微再短一点就好了。它是这种浅浅的 baby 蓝，加上这个白色，所以你上身就会有种扑面而来春天的气息，就明媚的活力。我发现有很多人会顾虑说毛线会起球啊，我呢就一般不会放到洗衣机里面去机洗，就尽量减少这个的可能性。然后这个搭配的下半身我用的是这个我最近非常爱、狂爱的一条裤子，but 这件呢版型好看，但是味道非常刺鼻，这是它的缺点。That everything is cool。 今儿是件牛仔夹克，但它非常不一般，它是一种斜纹巾的设计，你都不用扣上，就简单的搭在这儿，你前面这部分就非常的很吸引你。当然，它不仅这些哦，它还有其他的，比如说它这个底摆的地方，它是这样毛边的，但你不用害怕它会散开，因为它整个线系的部分都是会有这种橙黄色的线去压，就有点像锁边把它锁住了。然后加上它前面不是有这种斜的结构嘛，所以它背后在连接的部分呢会有这种错落感。我选的是 L 码，我觉得其他部分都 OK， 就是袖子部分是稍微有一点长了。搭配它第一个我就想穿随意点，我一开始就设定好了我要穿这样的一个灰色的束腿，反正就是这种运动裤。我在网上找了这样一个销量最好的，搭也可以搭，但我觉得你们可以找到更好的。我上身搭配的是这样的一个 T 恤，也不 T 恤，就卫衣 T 恤，就薄款的 oversize， 这个之前就有了，我觉得它比较百搭。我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觉得这种黑色啊加这种病毒绿或者这种土橘色非常好看，就很亮眼、很跳眼。但你在搭配的时候呢，又感觉哎还是蛮好用的。它就是用这样的一个复古的乐队的印花。当我觉得上一条卫裤不是非常满意之后呢，我就把我另一员大将我非常爱的这条喇叭裤加入了战场。它就是一条非常飞的这样迷彩的，然后是这样一节一节节节拼接的缝缝在一起的，然后到裤脚的地方会堆在一起。本来定第二种搭配就有点冲破了牛仔的枷锁，就不那么像它原来的样子，要符合我自己的穿衣风格吧。我用阔腿裤、皮靴，就侦探这种鸭舌帽去组合搭配它，这样还挺显高的。但你记得就是要里面换个浅色的内搭，就一味的追求这种全黑的反而会失掉层次感。
下面想分享这个呢，我觉得是很适合下雨天穿的一个单品，就是皮质的夹克。但你们不一定非要买这一件吧，你也可以是其他的皮的夹克，就可以想到这个单品，我就把它列到了一个春天的必备的单品中间。通常你看到的可能是那种翻领的大翻领的嘛，就会很帅气的一个单品。我这个是稍微有点不一样，就是它这种衬衫领，然后有点廓形，这样方方的，平常的皮的夹克什么的，你这里面就搭一个 T 恤，修身的裤子，再踩一个靴子什么的，就已经很好看了啊，很飒爽了这样的。你可以试试看，把自己家里的格纹衬衫拿出来叠穿，黑白的、咖啡的会更加斯文一点。我拿的这个是个红色的，会更有朋克感，因为穿在里面其实不太能看出来嘛。但其实我这个格纹它还蛮花骚、蛮花炮的，它是有特殊工艺，就进行这样的水洗过后，它会多了一些那些不规则边边角角，就像它这个毛边，因为它特地做了一些这种手工破洞的毛边，那这个后面还有这样的个印花，我觉得大一点，你可以里面拿 T 恤什么的，会有宽松感，会更好看。第一种搭配，我下面大家就是之前有分享过这条牛仔裤，对，它又出现了，你再踩个皮鞋，就是完美的组合。有谁能只是失败？刚我搭这个衬衫的时候，我是敞开的，然后里面穿了 T 恤嘛，所以你会稍微露出这样的一个。就是脖子啊，就是锁骨这个部分会很有野性，但你把这个衬衫全部都扣上，再加上一个领带，就很斯文的感觉。A 大看镜头发现，哎，快结束了，怎么还没有出现一个春天一定要有的单品卫衣呢？这不就出现了，就是我妈的公认的说换季的时候非常好用的一个单品，所以我很多都我妈在穿。我最迷恋上了套装，它是短裤，一丝丝一点点加绒，摸起来非常的舒服。这个印花我觉得有点鸡肋，如果它没有的话会更好。我这个是台绿色，你们现在看可能有点色差，我可以贴一下它官方的。我第一种搭配展示肯定是组合出击，但是我觉得如果你下面还搭一个运动鞋，就整体好像太运动男孩，没什么想象力啊。所以我搭的时候呢，我就搭了一个皮鞋，再加上一个皮质的渔夫帽。当然了，就不是所有人都可以接受，就是欧美时髦男性可以接受这种上身是卫衣下身是短裤，大家有的人可能觉得有毛病，这个人穿的，哇，你上身穿的暖洋洋，下身冷飕飕的，所以这套展示呢，我们就快一点好吗，就是咻的一下就结束，就刚刚就咻的一下，这套我们就展示结束了。第二种搭配呢，我就会回归正常一点，大家可以接受的，你也可以是其他的黑色卫裤，不一定是这一条，自己有的穿上去就 OK 了。有时候你会想一些小的点让自己看起来更帅气一点，慢慢的戴眼镜戴太多了，所以眼睛会无神，所以我经常戴个镜框。戴发带呢是因为，哎，我真的不知道我现在这个头发该怎么弄，在这样的方式我可以延伸出第三种搭配，就是我自己的搭配小心机，就是我很爱买中马甲。这就是今天最后一个单品了，本来这个坑位是留给西装的，但我后来发现这件单品非常的好看，所以它就替代了西装出场，也算是个西装吧，伪西装。它是这样中式的立领，然后前面还有钩扣，其实也是西装的材质的，上身之后非常有那种精武门绝世高手的感觉。我一开始很害怕这个衣服我会不会穿不了驾驭不了，后来发现很不错，就很提气质，感觉发现了新大陆。哎，它是我选的是 L 码的这个藏青色，我觉得上身刚刚好，唯一的缺点可能就是它前面那个钩扣有点勾不牢，容易散，算是它的减分项。对，第二种搭配方法就是这种朴实上再增加一些小方法吧，就把里面的白 T 是保留，下半身用这个，我说我自己很爱这种搭配，它又是另外一种风格。
好的时刻呢，总是短暂的。以上就是今天所有的内容了。下一次又不知道是什么时候，希望大家可以举起你的小手指，一键关注，一键三连，继续鼓励，谢谢。大家记得，开心的时候要看我的视频，不开心的时候也要看我的视频。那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，拜拜。